好，各位记者、女士先，大家好，大家午安哈。那因为今天的个案比较多哈，所以临时召开了这次的记者会，好，就让大家也辛苦了哈。那今天报告的确定病例，好，本土的病例有83例，好，本土的病例有83例，这大概是从去年6月27号，好，有88例以来之后的最高的本土的案例，然后。境外移入的案例有120例，88例哈是落地裁剪，那32例哈是在居家检疫时间的裁剪出来的。好，那裁剪的人昨天有21班哈，那1118人，那总共阳性的人数有88哈，那阳性率7.87。哦，进来在边境检验的时候，这阳性率也都算高。那早上的情况还是哈，这维持一样哈。上午的班机，哦，今天检验的304人，那阳性人数有2人，那阳性率是0.66。大概哈几个就是在今天的案例，一个是在台东哈，在台东哈有4位，哈4位的哈，应该他都是一些哈同住的家人跟非同住的家人，哈那指标个案是22849哈22849，那有一位小孩1岁的小孩22851，哈那有2位哈，一位是他这个姨婆哈22850。一位是舅公22852，那从这几位的一个 CT 值来看来哈，在里面大概从这个指标个案，他 CT 值33.2，哦，那相对他小孩20.1，哦，比较像是他从这小孩子这边被传染到的，好，那但是他小孩子他平常的时候都交由这个姨婆来做照顾，姨婆 CT 值也比较低，比这个22849要低。那22852常常就在他们哈，就等于是要工作啦什么哈，都在他们。所以目前来讲，大概初判的哈，应该说初判比较有可能是从这个哈他不同住的家人哈或照顾者这边传回家里面。不过确切的一个哈路径还是要看他第二采的一个 CT 值才能够比较判定。